眼前工作人员忙着处理鱼货，这一箱一箱的新鲜鱼货准备运送到加拿大。这间位在前镇的水产公司，鱼货行销到全球各地，每年营业额超过20亿，已成为亚洲地区举足轻重的水产加工企业。像今天这一车的鱼，它是从桃园捕捞，然后连夜送下来高雄我们的加工厂处理。那处理完以后，我们就外销到全世界各个国家。趁着鱼货刚到，工作人员把握黄金时间，赶快将鱼货做初步的处理。总经理宋一鸣表示，每天渔船送回来的鱼货要送到加工厂，经过数道冷冻程序，确保到客户手中的鱼货是最新鲜的。这是他们长久以来的坚持，也奠定了企业成功的基础。像我们的订单，它有分整尾的、去肚、去鳞的。那他们现在做的这个动作叫二去，就是去鳞片、去内脏，然后冷冻。不筛选规格以后就可以直接出口了。工厂的另一边，工作人员忙进忙出，正在处理刚到货的石目鱼。这些在地渔产是准备要送到台湾的消费者手中。新鲜的鱼进来处理完以后，我们都经过零下20度以下的低温下去冷冻冻结以后出来，然后经过我们保鲜的程序以后包装出口到全世界各地。水产集团瞄准国内外超市通路，虽然今年面对疫情的挑战，外销到国外的订单相对减少，但鱼货品质稳定，在大环境不佳的经济状态下，前阵这家知名水产集团俨然成为鱼产界的台湾之光。记者张世明、潘以兴高雄报道。